末法时期的灾难只有慈悲来化解，培养众生的慈心善念，转换心念气场，用心来改变自身恶气场，用慈悲心来改变人生的气场，改变一生的命运，希望大家珍惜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佛早班车。师父说，这是难得的菩萨因缘，末法时期只有慈悲才能解决问题。师父还说，只有靠菩萨的慈悲才能度过一切苦厄。接下来让我们看几则精彩的同修分享吧。首先，这位同修分享到，念诵准提神咒助考研成功。墨学是代周同修分享他姑姑帮助儿子念诵准提神咒，顺利考上南京大学的研究生。周姑姑是一位不识字的阿姨，在得知周同修学佛念经后，各个方面都比较顺利，也很想学佛念经，知道观世音菩萨很灵，就想帮儿子念经，希望能够顺利考研成功。儿子在2014年大四的时候参加考研，但没考过。2015年继续考研，分数差十分，依然不放弃。来年继续考，在周同修的帮助下，周姑姑学着念准提神咒。就在儿子考试的那几天，周姑姑吃素，不出门，就在家里帮儿子念诵准提神咒，求菩萨保佑，嘴上都念出泡了。周姑姑想，这次菩萨肯定会保佑，儿子考完心里却没底。终于等到分数出来，总分高出十分，顺利地考上了南京大学的研究生，一家人都特别法喜开心。感恩同修分享。这位师兄分享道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父。昨天妈妈煮了东西后忘了关炉火，干烧了炒锅三个小时，直到帮佣发现才把火熄了。当时只有姐姐在家，可是却没有发现炉火没关，除了锅底被烧黄了一点之外，其他都完好。姐姐曾在几天前梦见有人煮食后忘了熄火而导致火灾，在梦里连消防车都到了，没想到几天后就发生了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保佑，大事化小。观世音菩萨妈妈总是处处的担心我们，总是希望我们的路好走一点，慈悲的为我们做最好的安排。感恩心灵法门，让我们有机会学佛念经，从而有机会改变命运，脱离六道轮回。感恩何时。感恩同修的分享。这位同修分享到，分享刚刚发生的事。就在刚才，整个房间里有一股烧焦的味道，紧张伴随着我。我把家里的电器全部断电，趴在窗台楼下阳台，白烟滚滚而出。我想起之前有佛友说我有火灾，我更加紧张害怕了，祈求观世音菩萨慈悲保佑我的家人及我周围的邻居平平安安，然后就到楼下看个究竟。此时楼道里也有烟，敲门没有回应，我特别害怕，烟越来越浓，我报火警，警察询问是白烟还是黑烟。这时邻居家里开门了，一个男人睡眼惺忪地从满屋浓烟中出来了，嘴里陪着不是，说自己睡着了，锅里鱼糊了。我回到家里，直到现在屋里还有淡淡的烟味儿。上晚香时，我祈求观世音菩萨，刚刚的事情是观世音菩萨救度，请观世音菩萨显显灵吧。香慢慢地卷起来了，我感恩观世音菩萨帮助我消灾解难，双手合十，泪眼间跪在观世音菩萨佛像前，久久的感恩菩萨妈妈的慈悲。感恩师兄的分享。这位同修分享到，自己房间的空调夏天不是很制冷，先生请了一位工作人员上门服务，以为空调里制冷剂没有了，不制冷。工作人员看了说不用加，建议清洗机子。
机子清洗后貌似还是制冷不够。就这样，工作人员大热天的已经跑了三趟，也没有再给他打电话。法院给房子要经者送了7张经文组合小房子。想起有一年这机子也罢工开不了，一个夏天这机子没用，和先生换房间，来年的夏天居然好好的。许的小房子烧了，空调温度还是不够，以为真是空调有什么问题，毕竟用了快将近20年。马来法会有发愿给房子的要经者送4张组合，回来念了送了，这几天要请人来家里修玻璃窗，又许给房子的要经者4张组合，从许了还没念呢，空调冷了，之前开21度还不够冷，现在26度要披件衣服，半夜被冻醒，起来关空调，感恩那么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所有。分享结束，如果有不如理不如法之处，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，同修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让师父背，不让师兄们背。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听师父讲一个小故事吧。我们在学佛和生活当中要注重培养自己性格当中的善良的成分，特别是年轻人正处在性格形成的时间，就要从小事注意起，行为要当心，养成慈悲众生的行为和习惯，形成善良乐观的性格。但是现在有很多的年轻人好坏不分，性格倔强，很多父母亲为了孩子好，让孩子多学点本事，但是孩子不理解父母亲，还要埋怨。告诉大家一个小笑话，一个小女孩打进电台的热线，要给妈妈点一首歌，主持人说，小朋友，你为什么要给妈妈点歌呀？小女孩说，妈妈很辛苦，每天忙着带我去学钢琴，又要画画，又要跳舞蹈，还要陪我做没完没了的家庭作业。主持人说，真是个懂事情的好孩子，你想点一首什么歌给妈妈呀？小女孩说，我点一首辛晓琪唱的《女人何苦为难女人》呢。所以很多人为别人的付出，当对方不能理解的时候，你就受苦了。无论我们属于何种类型的性格，只要我们具有善良性格的特征，就能够创造属于自己的成功的七彩人生，那就是佛法人生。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。在今天节目的最后，让我们再一起听师父的几句佛言佛语。慈悲在心可转念，众生业力由心现，正念长存无染浊，用心行善苦厄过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学佛早班车的内容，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元气满满迎接每一天，加油吧学佛人。同时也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在这里再次相会。